错。会使来海神啊！大家平安，安，哈哈！大家好，今日要来，甲心情去做酒，去做酒。好啦，大家晚安哦。这个时间大家应该拢食饱吼。今仔日咧，无算过这个拍鬼吼，所以嘛无拍过鬼吼。啊，就准讲有有甲迄两只相拍嘛拍袂赢，安尼应该是无准算。好啦，废话讲伤济啊。今仔日真欢喜哦，来算看卖即个我毋捌算过的游戏。好，我准备好啊。好，开始。我调整一下我的画面哦。好，天景暗安，安尼我是毋是应该大家人拢先小少问一下？阿酸暗安，五星暗安，陆心暗安 ，Ruby 暗安，游戏暗安，还有啥人？安尼我应该拢有小少问着。大家平安哦！今日要来算即个拍鬼。我毋知影恁较想要看，就是伊迄个伊无台文的啦，吼，伊敢若有华文加英文，吼。惯性想讲我英文较敖，吼，我就来看即个英文的好无？顺便看卖伊翻译了安怎？我嘛真好现。夏夜暗安，果暗安，等下，咱暗安，好，对呢，这甲卫视电有够像呢，生了有够像呢，伊是有来遮迄个取景呢，还是安怎？好啦，来算。啥物？我搁安怎？是安怎？哦，你是讲律师会使去死哦？毋过伊早就已经好啦，来，即个字看无啦，咱用即个湿水的字，有够暗。好，毋过游玩是来算哦。有够，要安怎讲？有够期待哦，有够期待。佫会当选迄个困难的程度。我看这普通哦，这普通，两个普通是要拣倒一个？无就拣下骹即个普通好啊。毋对吼，上做无简单啊。敢有算过聊天顶有喏？有。聊天顶有迄个台文版的呢。无后摆有机会来算吼。毋过今仔日毋是迄个。地中安的暗暝，暗暝。将台湾经过了一场动荡不安的年代，互这个社会也搁承受着这个伤痛。深夜远方失惊的公庙，明明是紧闭的庙门，怎会还搁传来微微的跋杯声呢？偷偷想到一项代志。好哟。是毋是应该用汉字大家较看有？无我改用迄个华文的迄个字幕好啊。小等哦。倒开啊。拢挂20几工呢。好，来哦，最后一摆哦。菩萨，若是你真正毋答应，就互我一个圣杯。什么意思？一直跋无圣杯，就讲若准你无答应，就互我一个圣杯。你是咧用你的迄个？哇，有够巧呢！这感觉就是，可能我细汉的时阵，嘛会安尼舞吼。应该是袂当安尼问吼。照我的理解，应该是袂当安尼问。好。有迄个曲折有哦。
买无冰火，冰火毋是汽水。有诶人讲冰火无算是酒呢，你爱确定？哇，这啥？这 loading， 伊迄个下骹有一个足细诶 loading， 吼。好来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哎呦喂啊！哦，有够痛的啦！有够痛。哈？现在就心会惊人。哎呦！哇哦！兴中川啊！伊即个人迄个要安怎讲？迄个模型，有够像的呢，品质也袂歹呢。来看即个古水滴滴，看卖哦。这字有够细啦。飞猪讲，就是用即个起盘吼，来安怎咧？来走，空白是跳，啊，佫会当用走的，用行的，好了解。OK， 啊，我是要安怎？伊即个 UI 无介好，伤过成人啊！你较介意迄个较无成人诶？较古水看起来较好食，对，这就是律师妹讲诶话。看起来足古水，是即个所在，就感觉足好食。我哪会知影敢是即个所在？你爱甲我讲啊。Mission hits are shown at the top left corner of the screen。好。正手边毋是倒手边顶头会甲你讲迄个你即摆诶任务是啥嘛？顶悬佫会甲你讲，你爱行去倒位。伊诶即个教学是用安尼，有够无方便呢。我佫爱一个家己点入去看。这啥 ？Buffs。OK。好，要紧。先算才讲。后伊暗暗，欢迎你来看我算即个拍鬼。这哪会光光？无，这是一个空。哪会这是火金菇呢？这敢是火金菇？有像哦。对，我爱看即个 compass， 才知影要去倒。即摆是我会当软芳哦，敢会使？还是我会当用跳诶？我跳起来有够，这姿势有够好笑。伊骹哪会安尼？骹哪会安尼？鬼！好，看卖安怎行？哈！弄袂过。一开始就找无路，有够赞。啥物毋是？我会当用走诶，对。头遮大，哪会拢看无灯火？遮敢阁有人住？敢阁有人住？有啊，有你啊。有先是讲啥物？讲到一半，你是讲冰火毋是汽水？头前的厝的灯火是光的呢。我来甲偷看一下好。你来甲偷看一下。无爱用偷看的啦，直接走入去啊！来，牵拖仔迄个声有像呢。有一位阿嬷呢，敢若咧困。哪会敢若怪怪？哪会敢若怪怪？无你哪会无感觉？我目睭敢是火去啊！哎哟，毋过有诶人咧困诶时阵，就会安尼啊。你敢有？哎呦，淡薄仔恐怖。唔通我啊！毋过有诶人咧困诶时阵，因目睭就是你是啥？贼啊！你莫走！我甲迄个阿婆炸掉啊！安尼顶看无即个阿婆无要紧吼。我来演即个阿婆吼。阿嬷，我毋是贼仔啦，我只是想讲看店内底有人无啦。看有人无？好。遮尔晚，你咧外口创啥？你啥啊？我乃无看过你。我叫做林火王。林火王知影。你号做林火王，这是咱的主角。林火王。
啥物件你来相伴？阿妈问你，哎哟，你安尼开门哦，我可会当关门呢。好，关门。爱做一个乖乖的囡仔，惯性阿婆，嘿，我就是恁的阿婆。无，哎，我会使去卖一寡有诶无诶。阿妈问你，你为倒位来？我为倒位来？我，倒位来，家己拢毋知影。啊，3更半暝来遮要创啥？囡仔人哪会知影？苗公公，我是一只出世的啊，我着偷偷来遮看卖。哦，庙公叫你来。哎哟，这就是庙公的问题吼，等下去找伊算数。恁老爸老母咧？恁老爸老母咧？我毋知影。吼，毋知影家己老爸老母是啥？恁老爸老母伫倒位，你嘛毋知影？我毋捌看过啊。哎哟，我有一工咧摒扫的时阵，你摒扫的时阵，哦对呢。等下若是迄个阿婆对我创啥？哎哟，喂，苗公，这你哦迄个囡仔是哦对啥个啊？迄个哦，几年前啊，信徒为新中村救出来。救出来这个互政府带杀的新中村吗？哦，爸母毋知影是死也是活，可怜哦。菩萨愿意收留伊，哎哟就，伫遮大诶。顶届有法师要入去拄无？最后拢向讲出来呢。莫互伊知影哦，惊伊走倒，危险。你咧偷听？哎，熬早暗安，乖乖摒扫。新中村。兴中村，好，你叫林火王，遮尔大汉啊！所以意思是迄个，这意思是阿婆嘛熟悉伊哦。阿嬷，你捌我？你是内底林家的囡仔，较早恁阿母阁抱过来，互我收囝过。林家的囡仔，我嘛是林家的囡仔呢。我有阿母。你有阿母，你有啊？你无熟悉阿母，啊，毋过你有还是有阿母啊？你是毋是伫学校迄个生文拢无咧学？是婴仔，当然嘛袂记的。哎，即摆伫倒？即摆伫倒？真久无看到啊！哎哟，恁老母离开的时阵，有留一个包袱啊，讲你转来的时阵要互变色是安怎佫是变色？你是啥物意思，Ruby？哎，物件主阿曼。你讲啥？阮阿母有留包袱互我？哎哟，哎哟，我想到啊啦，伫楼顶一个红色的包袱啊，伫桌仔的角边，你去摕落来。阿嬷的脚头有无好？脚头有无好？好，我随来去摕。好来摕。好，啊伫倒位啦？伫2楼吼，头仔讲伫2楼。好，无毋对，我著要讲应该是位遮上楼。啥物？市医就会当做足这代志，好了解啊。好，市医就会当开门，好开门。哈？有新阿母啊！莫关门，门锁起来啊！阿莫锁起来。阿嬷，你伫倒位啦？阿嬷，你有伫外口无？敢有想讲是？甲我关起来啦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哪会安尼？哪会安尼？要安怎啦？这间哪会大板虎啊啦？足恐怖的呢！对啊，拢为有啊。什么要甲我关起来？嘛无啥物红色的包袱啊！这啥我？去用骗去啊啦！哦，我还是天光进前倒去用庙呢，啊无会去用公司。会去互讲，你烦恼的是这哦。走无？你烦恼的是天光还袂转去的公司，这毋是重点啦。我门互一个后尾锁起来啊！即种的哦，然后后尾是谁呢？用数字的即种的锁，我毋知呢，拍袂开啦。看起看卖来是这种后尾款。好，咱就是为即个一项一项来看。好，这写啥 ？An old newspaper clipping with notes scrawled on it。警察开枪，佮黑白拍人，规个砖头若战场。哎哟，这是等下就知影是啥。哪有迄个铃仔的声？铃仔的声。
鱼仔敢袂当看？袂当。伊写啥？顶悬写啥？看无啥有。好，凊彩这应该无介重要。配音有换哦，因为我之前无算过，所以我毋知影。Tammy 暗安，欢迎哦。垃圾哦，垃圾讲啥？垃圾无声。有声。啊，我甲禁掉啊。好，来，噔噔，我上爱听这个垃圾哦。噔噔。心情报哦，27版呢，顶悬写27版呢，大家敢看有？国防上悬委员会检讨27事件，好哦。无啊，数字咧，对有数字。我是毋是还有啥物啊？这个有一张呢啊，我会使跳吼，对，来看卖。1947，毋就是迄个28发生迄年对无？对吼，28就是百合花呢？这条比百合花的迄个呢？哎哟，好听好听。哦，安尼我无想要离开这间房间啊！来听百合花，大家来做阵听。好啦，游戏也是爱耍啦。好哦，来哦。安尼，咱敢若知影即个数字嘛？这大面就是这啊。1947，对啊，我迄个时代啊，是我上了解啊。我有算，就是要安怎讲？对，哈哈，我算迄个啦，first player first player， open， 好赞哦。毋知影敢跳会出去哦？你试看卖啊？会当跳啦，好，跳。关起来啊！跳！哇，我是咧耍 Assassin's Creed。哪会遐悬啦？会当安尼黑白？啊，毋过应该爬落去。你确定吼？哎哟！个笑。救命！这感觉就是爱跋落啊！嘿嘿，阿妈一定毋知影我走去啊。安尼甲我看有够恐怖！你想要甲我看？这啥？阿婆，你莫咧甲我惊啦！哦对呢，有生应该袂惊吼，你逐工咧拍鬼的。你是安怎啦？阿婆敢是歹人？起来啦！好啦，起来啦！你快来做拳！你这个囡仔哪会遮硬？甲你关到天光，才互你转去，竟然搁甲我走出来！哈？你想要甲伊关起来？这毋是你想要来就来，想要走就走的所在。为什么？这个砖头伤阴嘛，你搁竟暗时来，我一直命遐。哦，伤阴啊！你是安怎一个人踮遮？遮嘛无其他的人呢？哦，我惊啥哦？无啊，迄个效果尔啦。我甲有心共款啊，逐工拢咧看啦。这无啥好专业的各位听着我温柔美丽的声安尼。内底前几工才办法会，法师全部拢赶出去安尼。你讲讲出去啊？哎哟，有够恐怖！前几冬哦，才发生无好的代志。嘿，庄仔头足侪人互枪杀，哈敢若剩一寡无路用的老伙啊！
啊，这就是28啊。发生什么代志？恁老爸当时嘛去互政府掠去，哎，恁老母为着要找恁老爸，差一点啊哎呦，甲命拢赔入去啊！阿嬷，你真唉，迄当一时声囡仔你还阁细汉，可怜哦，可怜恁哦还还阁真细汉，阮老爸老母敢还阁活呢？恁老爸已经无伫啊啦。哎呦，也毋过吼，我有看过恁老母，你毋较早讲咧？阮老母咧？ 7年前哦，我最后一摆看到伊，是伫个政府掠人的迄个暗时，哦，伫倒位看到的？伫即个砖头内底，你莫入去啦！伊就是要入去啊！你安尼讲，就是叫伊要入去呢。我无咧惊的啦，我要去找我阿母。哈？1957，这可能是迄个啊，故事发生的时阵是1957啊，对无？林辉煌即个名听起来就是，毋是即摆的囡仔人会好的名，对无？好啦，啊，你即个阿婆是安怎？你叫伊莫入去，啊，你即摆伊安尼甲你应一句，你著，你卡这片迄是啥物物件？也阁有，你手内摕物件是啊对，对对来。你当时摕这个，零机甲发去啊！夭寿哦，庙内的物件你也敢摕？敢若摕2支5方旗插的卡这片，安尼就会当放心咯。哈，笑死啦！无你甲我教嘛？你甲我讲爱插啥物才有路用啊？啊，我暗时会惊啊！嘛是会惊吼。你安尼啥物拢看无，伤危险啦！我暂时甲你开眼。开眼哦！我靠！来，你徛过来。你甲开眼，你是要甲囡仔人惊死哦？开眼，哦，好哦，好哦，好哦，听起来总毋甘愿呢。好哦，好，来开眼。好啊。哦，安尼就好啊呢。后壁福具店摕一寡黄果仔纸，我来甲你的发气开一个光。好哦，啊？你讲啥物好啊？黄果纸是啥物知影无？就是符啊，还未写字进前黄色的纸。对对。你即马敢若看会到，但是无法度自保，会当咪就咪，袂当咪就紧走转来，知？啊？阿嬷，你讲啥话啊？阿嬷，阿嬷，你到底是咧讲啥话？转来，爱注意安全哦。哦哦。哦，好哦，好哦。对啊，这阿婆啥物拢会晓呢。好，即摆要摕迄个黄果纸嘛，吼，黄果纸来。这啥 ？Pick up banana， 那有香蕉。哦，香蕉是会当食的，哦，袂歹啊。好，听讲迄个心情无好的时阵食香蕉，心情会较好。心情会较好，大家当试看觅。阿婆。后壁迄间是福具店，去找一寡黄果仔纸转来互我。后壁迄间好，来了解。后壁倒位是后壁，应该毋是遮。安尼我是爱为遮出去。倒位后壁是倒位？迄是啥话啊？看到啥？迄敢是人？迄敢是人？你安尼问都毋是人啊？毋是哦，身躯是半透明的呢。半透明的哦。可当看到是啥物款？敢？哦，我会当秘伫迄个物件边啊，好了解，好秘一个。哦，安尼秘。哦，我安尼秘。台湾阿婆是魔法师。无一定全部的阿婆拢是魔法师啦，毋过料理的魔法，这有影就是，甲味道共款，甲物件变好食的魔法。你敢会甲我看？我秘伫遮伊都看袂着我心，敢是？魔法阿嬷无咧甲我讲生笑，嘿，你讲会对啦。迄出足久无看的呢。有机会再来看者，敢是即间？看起来应该是即间。安尼我要安怎入去？惊，啥物意思？门伫倒位？
opacity 哦，对，你读设计，这你知影啊？是毋是爱为这跳？跳袂过啊？跳袂过呢？嘿，嘿，啊，这无法度，好，看卖哦，搁有啥？哦，我知，遮有。救命！烧！哇，魔法少年真烧安尼，无好笑。倒位是安全的？若是我踢着下雾，着寒甲皮皮喘，就是莫强过好啦。这无倒，伊敢要伫边啊？应该无吼。好，我到底要去倒位？一开始都做无咯。这看起来会当跳呢。好，咱来看卖。哈，袂当跳，有够无效的。还是会当，哇！阿妈，我即马伫倒位？还是会当入去？袂当入去啊？无，搁问一摆。后壁迄间是复古店，去找一寡毋过啊纸转来互我。后壁迄间，后壁敢毋是遮？后壁迄间就是即间啊。好，安尼我要想办法，就是过去遐嘛。好，我看觅，都跳袂过吼。对啦，我其实袂惊，毋过爱互恁有迄个效果啊。无哪会好看，对无？我是为恁设想，好无？这敢袂当跳？哦，无够细只。哦，你过来啊？有够烦。好，我走互伊就好啊。一开始就应该爱走互伊就安尼较紧呢。哎哟，毋知讲。哎哟，两只。哎哟，救命！救命！莫过来啦！什物寒甲皮皮喘？遮明明就有够烧，你咧讲啥？哎呀，疼呢！医生救命医！哪有人会拍到即个声啊？我是毋是当秘伫内底？你走啦！哦！救命伊！阿伯，救命哦！阿伯，我无会啊！无食一个香蕉，敢会好？食物件嘛爱时间好。食掉啊！先怎袂当走？阿伯救命！阿伯，阿伯无甲我救。阿伯。后壁迄间是复古店。好，我知。请伊食哦，敢有安尼？好食，好。哦，伊哪会伫遐啦？有够烦呢！国中生暗，做好朋友嘛，伊愿意甲我做好朋友啊。好啦，过来一摆啊！走互伊就无要紧。莫，我用米的。米起来，恁伫倒位？恁伫？好，小看卖。我米伫即个草内底，应该就看袂着我对无？我有耍过迄个 Assassin's Creed， 我知影。对啊，毋过我袂记得迄条叫做啥，敢是白色的标？哦吼！
开，拍袂开。啊，也是意思是讲我爱拿起，也是我爱位这边。哦，你唔看？哦，呵，哦，好啦，这我实在是无啥物好讲的吼。金蕉好，金蕉好食。这刚刚这啥？哦，炮啊呢？到底是关太阳还是拍开太阳？到底是倒一个？啊，遐有一只，救命！我迄个炮啊，敢会当家己拍？还是我用金蕉甲拍？敢会使？毋是吼，我用古纸咧。我搁爱落去呢。哦，两条拢有哦。哦，安尼我是要安怎摕？我会安尼我是要安怎摕？好，闭起来，观察即本是啥？会无互我摕呢？伊是咧创啥？用金蕉拍鬼，敢真是会使？我要安怎用金蕉拍鬼？对呢，这明明就是这个 game 明明就叫做拍鬼，是安怎是我咧互鬼拍？我敢袂当拍鬼？我当时才会当拍鬼。哦。咱讲的鱼瓜纸应该就是这啦。好，应该就是这，吼，上好就是这。嘿，我会当看我的卡网内底有啥，了解。OK。关是有甲 Freddy 合唱，另外一条是毋是有甲迄个另外一个歌手合唱，或者单风女是？哎呀，竖起来啊啦！哦，你因着射门哦，早讲咧，发生啥物代志？我袂食着炸药呢，袂歹。安是毋是会当走？袂使哦。安我当时才会当走。我用跳的，好了解。跳楼咯，无是安怎？哦，才会当行啦。搁有食物？好，食金蕉。好食。我即摆要来找阿婆，这应该会当行哦。这看起来就是会当行。哦，我可会当甲杀。后摆我就会当为遮行，好赞。好，大家是拢有算过呢，无咱会感觉大家拢做了解，敢若我是头一摆算哦。好。阿嬷，我摕转来啊！我摕转来。真好。Good boy。Good boy， 我会感觉 Good boy 应该是咧叫狗仔的时阵才会讲 Good boy。阿嬷，我甲你讲哦，我拄则看到，毋知影是毋是鬼，身躯阁是半透明的呢，生做亲像烟共款哦。好，了解，亲像烟共款，了解。竟然唔惊鬼，发起摕来。哦，好。我知，迄个爱你，迄个就是因嘛有合唱嘛。迄条我有教。发光啊呢。就是血肉加接鸡，就是有较 metal 的迄个爱你，好听，真喜欢。好，紧摕去。好。你即摆会当自保啊？我会当自保啊？
毋通讲转去。讲转去好。哦，毋是讲哦，毋是甲讲转去，是莫甲讲互转好，了解了解。我记得是讲迄个鬼甲你讲，吼，就换你讲转去。好，我即马试我的即个骨子，哦，就会当甲伊拍。嘿嘿嘿！哇哦，佮有即个 combo 战，嘿嘿嘣！我想要看卖头前是安怎？哇，赞！好，来报仇啊！来甲因教死一个。来，你来，你头拄仔咧安怎？哈！我甲你讲，遮真寒，啊你就咧甲我，哈！敢若我会当烧别人，敢若我会当点火烧别人，好无？恁袂当点火甲我烧，足气诶！啊，你嘛安尼啊？来，你来。哎呀，我紧，我有惊烧，无咧惊。好，再会。无啦，无生气啦，做一个好哥尔啦。嘿嘿，我袂当摕你的物件呢。好，刷来要去对哦，拍了就会当去找阿嬷，找阿伯啊。好，阿伯，我转来啊。即个法器叫做花签啦，花签，你敢知？我当然嘛知啊，我是跳红冠将士的真将军呢。哦，你看，我真有一个款哦。我咧想讲你是安怎行入来，原来已经是神明的囡仔。好啦，有先后摆就是等我即个拍鬼我算了吼，我应该都摘掉做你的工课啊。吼，安尼，毋是吼，我已经咧做鲁心的工课啊。你即摆是搁叫我爱甲你斗做工课呢？好，我知吼，若准鲁心愿意做伊原底的工课，我都会当甲你斗做，好无？安尼你爱甲鲁心，你爱甲鲁心沟通吼。等无我真正无时间。我有看过庄仔头有一个道士用过花签，我会记得即种花签真厉害哦。哦，这花签够厉害无数。当年迄个道士人甲真有架势，花签出现了足侪真水的招式，足闹热的，甲鬼哦讲甲哀哀叫。我想要听鬼哀哀叫，讲甲哀哀叫是啥物意思？我做想要听看卖。也毋过真可惜啦。哦。伊都无传人啊，50几岁就走啊。无传人佮甲我讲。天妒英才啦。哈！我就想要看呢。哈！你现在爱呢？哈！你想要看卖哦？也无，你去道士因兜找看卖咧。敢会使？敢袂使？我感觉袂使。啊，毋过好。迄间厝拍远真。你啥物意思？有声，莫互白讲话。有机关哦。哦，有机关哦，好，机关好耍呢。来有一寡拍锁匙的要去找宝，也毋过吼，拢是无功而退。哇，连拍锁匙的都摕伊无法度，好，袂歹。道士一身的聪明才智甲宝库，感觉吼是想要留互有缘人。有缘人，好。听起来敢若足困难呢。啊，毋过有够想要去看卖。好啊，来看卖。了后倒手边2间。倒手边2间，好。好，我随来去。好，随来去，来，咱来去。咱来去，来去，来去。咱来去，来去，哈欢喜。听嘛，倒手边2间，敢是即个意思？安尼，这是一间，对无？这敢算是一间？这应该是一间。啊？哈？我要安怎过？这袂当过呢。
哈，有啥物惊？有啥物好惊的？你都逐工看啊，录心嘛是逐工看啊，你照镜都有看着啊，有啥物好惊的？到底要安怎？这其实是一个咧找路的 game 啊，根本就毋是咧拍鬼。Yellow Love 暗暗食饱未？即个时间应该爱食饱哦，无有淡薄仔悲伤呢。哎哟，我敢若安尼讲话，也是即间。来你来，我即马无咧惊吼。好，来。好，赞。这啥 ？Turtle Jelly， 敢是红乌龟的意思？那无都我扣有啊。啊，这看起来仙草呢。仙草做 Turtle Jelly。嘿哈嘿哈嘿哈。人咧，毋是人鬼咧。安尼拍就无啊。哦，咧等宵夜好，赞。宵夜好食，我毋知影今仔日宵夜要食啥。吴生，你今日毋是要食宵夜，你要食啥？即个鸡。这啥？这看起来嘛毋是人呢。我是会当直接甲拍着无？安尼是毋是有淡薄仔超过啊？伊嘛无安怎？我安尼是毋是有淡薄仔过分？Turtle Jelly， 这间是应该是这间吼。啊哈，这应该是迄个，啥物货？啥物声？哦，龟粒好。哦，龟粒还未食了，我叫是就心一喙就一包无啊。哈？拄好食了暗顿。哦对，你头仔讲伫外口嘛？无这应该袂当黑白，袂当黑白跳。哇哦！哦，这袂当跳，这会当跳，这是安怎会当跳？无人安尼啦。敢有啥物个会当举的？哦，我继续找哦。这敢会当摕？你无甲伊讲，你无甲伊讲，你哪会无甲我讲？你无甲伊讲？不过甲庙内底看起来无啥共款呢，若相对照图就好啊啦。迄两块敢若是记号，感觉是超工插起来。哈？迄两块是记号？我会当创啥？我会当敢讲伊毋是人？你讲啥？你讲阿心哦？阿心毋是人啊？这是原来是安尼用的哦。即摆是要改迄个。甲印象中的八卦，敢若无啥共款呢。印象中的八卦，头有迄个八卦镜吼。我要安怎看我的八卦镜？哇，设定我改一个，改即个花纹，大家较看有着无？好，我搁需要啥？我想要看卖我的迄个伫遮啦。我要安怎看我的？头仔毋是有一个八卦镜？头仔有人讲这是新配音的版本吼，这应该是新配音的版本。我要安怎看我的骹棒啊？救命！无啦，无分一甲二啦。我看迄是，就是你若是有买迄个，你若是有买原底拍鬼，伊就直接送你。吼，迄个拍鬼第二部就是直接送你的。袂歹呢，其实袂歹原来是伫遮哦。我啉一下水。OK。8个方向是8个数字，
安尼我是爱甲背起来哦，我袂当哪看哪用头仔迄个，哦，哪会遮麻烦？好啦，背一个，迄滴一滴，倒一个是一，迄滴我就是甲伊用甲这共款就好对无？安尼就是我小记一下，记袂掉呢，记伫哪会哪歹的，先用内底的。啥共款呢？若收对照图就好啊啦。迄两块敢若是记号，感觉是超工插起来。哦，是讲即个白色的甲即个黄色的是记号。好，我有看到。无反应啦，甲印象中的八卦敢若无啥共款呢。对，有迄个黄色也是，啥物意思啊？我真正是做袂晓。翕图好，翕图好，好啦，翕图。安尼我会甲迄个搭伫一个所在吼。电脑内底有迄个小画家对无？好，即摆有啊。毋过要安怎互大家看？会当，敢是安尼？啊，毋是安尼用。我有翕图啊，毋过我毋知影要安怎互恁看。好啦，凊彩啦，好，迄滴稍等哦，嘛是互恁看好啊。好，安尼有啊，安尼有啊，翕图翕好啊。哪会向无音乐？哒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有啊有啊。好，放伫遮。放伫遮，咱就会当哪看哪用。两个配音耍的顺，真感动，真超切。哦，字的配音哦，你是讲迄个？我袂算到遐，因为我迄个一都无算过吼，为头开始算安尼。好，咱来看卖哦。咱等待的时阵食一个香蕉。对，有翕图，好，安尼咱爱看到。咱呢？毋过我咧想，迄个黄色甲蓝色到底是啥物意思啊？不过video内底看起来无啥共款呢，若收对照图就好啊啦。迄两块敢若是记号，感觉是超工插起来。伊无法度用甲迄个正的方向的，无法度用甲正的，这应该是调故意的吼。我感觉即个黄色甲蓝色应该是真重要哦。好，无我先用即个，袂甲我憋气，好，袂甲我憋气出，好，卖，多谢你的即个体谅。还是这敢有共款？这到底是？所以数字到底有啥物意思啊？数字的意思是啥？安尼敢有共款？安尼看起来有共款啊吼！即个外口即箍，外口即个应该有共款啊。安尼内底是要安怎咧？无法度呢，内底无法度用甲共款的。毋过我即马哪会安尼？安尼敢有共款？安尼看起来有共款啊。所以毋是安尼用，哈？我叫是这是一个拍鬼的，哦，哈？安尼数字还未用到，安尼就是小等才会用到的意思。原来八卦是控制边的门锁哦。
好哦，好。敢有鬼互我拍？我想要拍鬼。这敢是？无，这是啥？这是啥？这应该是啥吼？这到底是啥？毋知。好，来看卖。虽然前拄仔有咧叮当，啊，毋过暂煞无咧动。好。眼见无一定为凭，伫对的时间用镜来好好看，就会当得到答案。好，伫对的时间用镜，用镜就是倒边甲正边爱互颠倒边的意思对无？啊，啥物叫做伫对的时间？这个爱想一个。好，来看卖，阁有啥物其他的线索？哦，足侪所在通好去呢。无咱就为想讲为倒手边来，啊毋过才会当来。哦，看卖。哇，大伫二顶悬，八卦徛伫社厝一道光。阁有即种代志？壁顶悬的数字有变化呢。壁顶悬的数字，对当有数字。哦，3，这啥物？3，这啥？3，敢若3哦。哈，我哪会听无你咧讲啥？泰国的方法是对街边看到的，就会看到啥？哦，你是讲甲头？哦，你是讲跍落就看会到的意思啊？是毋是日本嘛有？就是甲你迄个，甲你的两只手，枪指做一个啥物姿势，就会当为你的两只手内底看到。哪像嘛有即个讲法对吧？毋过我较无了解，这敢是一3、2，这到底是啥物？看无3、2。找无后一个数字，我会当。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无啊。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这到底是啥物字啊？跳啊！跳。头仔是啥？3、2安尼。这有淡薄仔困难呢。8孔，看无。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5，我哪会感觉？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我永远毋知影这数字是啥物意思。虽然前拄仔有咧叮当，啊，毋过暂煞无咧动。搁来一摆。安尼我是毋是爱先迄个？这啥？哦，金蕉形体。哦，这有一个锁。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。毋知影是几号？号码锁顶悬的时，敢若伫着看过哦。对，头拄仔迄个，头拄仔就迄个绿色的字嘛。毋过即种号码款。我袂记了啊啦，搁看一摆吼。也是头仔看过的都无啊，干嘛呢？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这0嘛，我知影这0啊，0敢毋是数字？而且现在我看过的都无啊。看会当发生啥物货？会当发生啥物货？我嘛毋知呢。无咱先来看即个紫色的是1。紫色的是1，
我阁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。啊，无知识啊，一个号码锁锁起来，毋知影是拍袂开呢，看起来是做号码款。对啊，拍袂开呢。我哪会关门啊？啊。我开一寡时间想，好啦，我豆豆仔我想阁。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。好，我知影伊头拄仔讲伫对的时间嘛，所以应该是有迄个时辰的概念对无？会当去看迄个时钟对应着迄个倒一个时辰啊？跳，是安怎即个零消袂去？我感觉即个零可能有特别的意义呢，无是安怎会消袂去？好我啊阁，真足甲看卖，看会当发生啥物货。过来咧。啊！好，斟酌看卖。虽然真对啊有咧叮当，啊毋过暂煞无咧动。毋过我无法度用即个，我无法度去叮当即个时钟哦。伫对的时间，安尼我就是爱徛伫对的所在吼。啊，淡薄仔了解啊，吼。所以即个时钟顶悬是有画迄个时间呢。啊，这是啥物时间？这是12点外，安尼应该是子时。好，子时了解。安尼我就爱徛伫即个子时嘛，对无？安尼我应该会徛伫遮。好，啊，我知。好，安尼我伫遮看到的数字才是对的。好，所以即个绿色的是0，红色的是4。啊，该找两个嘛？啊，出现啊！拢会当看卖，好。有听垃圾哦，是迄个百合花对无？紧中冷嘛，好听，介好听。我险仔就走袂出去迄个房间啊。抽视嘛，看卖。数字咧发光呢。我知啊。遮嘛会当看卖对无？头拄仔伫遮哪像有看到一？啊，毋过12:15应该犹原算是子时吼。咱先看卖，敢还有别个数字头拄仔无看到的？应该无啊吼。青色，对，绿色的0嘛，啊，红色的4，黄色的9。啊，毋过头仔毋是有4个数字？无要紧，知影的先，确定的先用嘛。一个号码锁锁起来， 2、3、毋知影4，是几号。号码锁顶悬的时候，敢若伫着看这过2。哦。这袂记得啦。啊，这是安尼，好。拍袂开呢，看起来毋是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，差一个拍袂开呢，蓝色的嘛是做号码款。好，过来一摆，蓝色的伫倒位？哦。哦，你有够巧！楼骹的迄个有色水嘛，安尼着看卖，应该是看迄就知影吼。迄两块敢若是记号，感觉是头刚插起来。好，来看即个图对无？真足看啊！对吼，上尾会当用摇的吼。
好，啊，毋过也是小可想看觅，好，衫，敢会是衫？好，毋知，无要紧啦，用摇会使啦。我今仔日原底无想要用头脑呢，我原底就想讲来拍鬼尔，哦，无炸头脑来算即个游戏，煞毋知影，佮需要改即个有诶无诶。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。好啦，安尼毋知影是几号？咱规气用号码摇会较紧。锁顶悬的时，敢若伫对看过哦。敢若伫地看过哦。拍袂开呢，看起来毋是即种门互一个好，听有号码锁声诶锁起来。，用衫，拍袂拍袂开呢，开好，看毋对。起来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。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码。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码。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码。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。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码锁。拍袂开呢，安尼就是字啊，对无？头仔无试过。毋是，哪安尼？拍袂开呢，门互一个号码锁。哇，拍袂开呢，看起来毋是即种号码款。为虾米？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。为虾米会安尼？号码锁顶悬的时候，敢若伫对看过哦。拍袂开呢，啊，看起来毋是即种号码款。我拢试过安尼，对无？我逐个数字拢试过安尼，啊是伊是迄种，对，伊应该是雕工有两个黄色，黄色毋是狗，安尼我是爱甲迄两个加起来是毋？敢是爱甲加起来？啊是着哦，因为头仔迄个黄色的，就是念伊就无去啊嘛。哦，安尼可能迄个狗就是假影的，嘿，甲我骗的。好，若做安尼，我感觉应该黄色的，就是爱看即个图对无？就是安尼黄色的，就应该爱是2，啊蓝色的，就应该爱是3。好，咱试看觅。黄色的是2，蓝色的是3。门互一个号码锁锁起来。毋知影是几号？号码锁顶悬的时候，敢若伫啊！多谢观众朋友，信众朋友比我较巧。呵呵呵，开啊，欢喜啊，无险。夭寿啦，哪会晓这册？差一点仔就要闭面啊。好，好，等下，为先关门，来看，好，哦，德发会员第194太医会。太医会，这字是要安怎念？规本拢是奇怪的字，我哪会看有啦？那会看有？我嘛看无。张纸页伫哦，到顶。那会用无声？哦，安哇哦鸟诶！道长有几十年前就知影我要来啊。这道长有够厉害呢！今仔日这个口气是安怎？道长咧甲你讲，啥干安尼？你看无吼？是甲伊踢笑的意思呢？好啦，为着你看有吼，你一定读袂出来，放心，边仔有注意。你要困去啊？是安怎要困去啊？对啊，我嘛咧想啊，鬼咧，毋是要拍鬼。好啦，回弟。今仔日的课就教到遮，这毋是我会讲的话。今仔日的课就讲到遮，咱后摆再会。以后要学几招，要学几步，欢迎你转来。袂歹。原来是啊，安尼，哈哈！哈哈，我学着啦，水，尻川黏大腿，转来去表演互阿嬷看。
水水水，尻川黏大腿，我介意即句。今日主题就是即句，尻川黏大腿，这啥啦？好，试看觅，试看觅。哇哦！真是有水，尻川真是黏大腿呢。好啦，安尼就是过来，袂当跳窗仔。还是我迄甲迄个窗仔讲互破，敢袂使？袂使，紧甲你拍，好好好，我连面去楼骹甲你拍，你小等。无啦，这敢袂当开门啊？袂使，安尼是要安怎咧？啊，这敢袂当开？袂使。啊，我知，甲门讲互破嘛。毋是哦。要转去找阿嬷，真是要表演互阿婆看呢。啊，这敢有鬼？我有听着声哦。敢袂当拍？敢袂当拍？会当诶，耶！夫妻人起床咯。会听呢。哎呦，这样噶！那当然拍囡仔啦。哎呀！哎呀！看起完全无咧，这拍袂过，拍袂过。好，来，转去找阿婆。我真乖吼。叫我去找阿婆，我就转去找阿婆。来哟！毋过阿婆伫倒位？毋知？嘿，哇哦，赞！遐尼歹毋是你啊？无够歹对无？哇，那是真的，哇哦！天啊！要死啊！要死啊！哇，赞啊！可以当夹斩哦，水呢？毋过要无会啊，食一个。你哪个食起来？再会，真是再会。搁食一个金蕉，其中要死人。期中考呢？哪会阁有期中考？好，处理好势啊！敢也有，敢也有。阁有来，你来。哪会拍袂着？人咧，无去啊！对吼，大学还咧考，歹势，我无咧读大学。糖啊！好啦，来找阿婆啦。阿婆伫，应该是伫这边对吧？台语系其中拢考啥物啊？冠生无读过大学呢，我毋知影大学，我知影大学就是有无共的科系嘛，无共的科系就是考的物件都无共，对无？有生有读大学，毋过嘛无读过台语系。台语系拢考啥？考台语哦，考台湾话对无？
应该毋若是考台湾话吼，英语系嘛毋是干若考英语对无？阿伯我转来我啊！转来啊！你看，你讲遐厉害的步数，我拢学着哦。耶，学着啊，学着啊！有影哦，啊无你人互阿嬷看卖咧。人互阿妈看卖，哎呀，哇！是这几招啦，好看好看。啊，你这个囡仔嘛真有慧根呢，去一抓都会晓啊。嘿嘿，嘿嘿，你一定是伊敬着的人啦。这个囡仔真无简单哦。哦，因为我知影迄个有诶迄个，大家敢有听到迄个乌多摆的声？现怎外口有人乌多摆用遐大声是啥物意思？我毋知影暗安啊，我知影就是哪像有个学校的台文系是号做台湾语我文，摇着水开的招式会当用啊。台文语文甲文化学系对无？所以应该毋是遐尼简单，无对，有道理啊。若是有教迄个台湾文学，安尼我有淡薄仔想要去读看卖。阿嬷，你讲你有看过我的阿爸阿母是无？嘿啊，安怎是无？阮阿爸阿母是生做啥物款？敢有相片？唉，可怜的囡仔啊！翕相馆，真是有相片去翕相馆啦！恁兜的人有翕过相。要做台语老师，爱学教育专业。哦，足无聊是。毋过教育专业嘛是真专业。我咧讲啥？教育嘛无遐简单诶，会晓讲台湾话，无一定会晓教台湾话对无？你讲我有翕过相哦？哈，对，翕相是大代志。对你出事的时阵，都有翕过专家福啊。对，以早迄个翕相，贵三三，无亲像即马一工要翕100张拢无要紧。逐间学校无共，了解。台文台语敢也有文法，应该是有啦。因为我之前有看到网络顶悬有一本册，叫做啥物，袂记得啦，叫做台语的文法对无？就是那像是师大台文系迄个成贤老师写的，就是专门咧讲台语的文化的一本册。我感觉真趣味，对。我有看过遐相片，伫翕相馆内底啦。我想要看，我想要看。我嘛想要看。毋过翕相馆伫倒位啊？就伫咧隔壁尔，迄是即个庄仔头内底唯一一间翕相馆。OK。翕相馆的头家在生的时阵，有将所有庄仔内的相片对，拢放伫遐。语言学家解破台语，对，就是即本。大家当罔参考啦，应该我毋知影敢也有别本吼。若是有知影有别本的，嘛会使讲互大家，就是参考。嘿，翕相馆有遮尔侪相簿啊，是要安怎找的？街仔顶应该有标签，你去找临界。五星迄个时代应该也无法度翕相对无？三户人家真好找啦。遐足阴的，足阴，足阴袂歹啊，就是佫有鬼会当互我拍。你外口若伤忝吼，会使去咧二楼休困一下。就是阿嬷，我随来去。好，随来去。这光佫有物件通好食，随食一个，开门。佫是这条对无？毋是讲会当困？毋是讲会当休困？
好，跳出去，跳出去就是烟道啊。哦，我可以当跳入来哦。拍鬼咯，拍鬼咯，耶！哎呀，哎呀，哈哈，水！互你食一顿粗饱。这袂当拍，失望。来甲即间，看即间有几只，哦，拢甲拍拍咧。袂讲有买啥？哦，袂讲有买哦。哦，安尼我甲照就好啊，我现在进前个爱买。我已经会晓啊，你啥物意思？你还叫我接你的工课哦，我接无爱。好，佮看觅，我应该是爱伫遮找我的迄个相片对吧？哈，破哈嘿，马桶啊！哈，明仔载我去顺哦，我去顺安尼，你爱创啥？你甲我斗个庙？互你顾好无？还是叫阿心去顺？哦，即个声，佮有鬼咧讨陪听哦。哇，原来是来遮哦。张诶，这个是姓王诶。是毋是后壁有人咧甲我拍？无伫遮。哦，好啦好啦，你明仔载要开台，好啦，明仔载甲你顺啦。看觅我即马身手敢有较好，会使。你哪会安尼甲人偷拍？啊，你伫倒位？伫涂骹蛇吗？伫涂骹蛇诶？敢是即只？即摆是啥物意思？啥物情形？好，毋知。你想让耳孔足疼？啊，拢无圣人的相扑啊！嘿！哎哟，佮有迄个声。啊，佮要考日语哦。哦，若准是要读迄个文学史，应该是会用到对吧？应该是真需要。好，咱为正手边。讲诶，啊，拢无，这图嘛无呢，这图嘛，说张拢无，安尼就是伫迄个内面呢。是安怎阁有啦？伫倒位？这是咧。哦，找着啊！哎呦，找着啊，好赞。你耳孔疼是因为伊哭甲足大声哦，伊是咧哭啥？雄发现，这当收起来。好，咱继续。好，咱继续。楼顶有鬼，好，等下去甲收咧。哦。好。安怎互阿嬷惊着？哦，你是讲律心互阿嬷惊着？这敢有迄个 save 的所在？我嘛毋知呢，无甲我讲呢。这双野球。
嘛是，对啊，现在一直在看别人的迄个。这敢是代表伊？哦，伊是咧看家己，敢是安尼？安尼伊应该阁有一个阿姊对无？照安尼看起来，因兜是毋是阁有一个阿姊？伊敢是咧看到迄个过去因一家伙仔？应该是这个意思哦。有啥物了不起啊？我冇阿伯阿母啊。啊哈。好啊好啊，莫哭莫哭。哎哟，真正都是要甲伊笑笑。既然找到上坡啊，安尼就赶紧离开遮。离开一个伤心的所在。哦，伊是咧欣赏别人啊，原来是这个意思。哦，就是伊想起以前的代志，原来是这个意思。哦。边仔的门哪会拍开啊？哇，食早顿，赞！这敢会当拍？好啊，好，再会。有啊，玉清会甲你谢谢。知影你对国家有迄个想法，对政权上怀不满。迄暗你带阿弟离开3日了后，为爸知影恁阿弟所以这个翕相的嘛，好，唉，原底想讲是一个轻松拍鬼好耍的，结果敢是阿嬷因兜的雄雄变甲遮尔啊，艰苦，原来是一个足叮当无欢喜的 game。莫伫我的开讲食完鸡啦！无，你早顿食到中昼，迄都毋是号做早顿啊，迄上无们号做 brunch 啊，好无？唉，这真正愈耍会愈艰苦呢。等下就换我哭出来，我甲恁讲。好啦好啦，先找迄个阿伯啊。毋是即边找无路，甲我的人生共款。找着。save 台语安怎讲哦？我知影迄个聊天顶的迄个 game 内底是讲，当咧记录。伊个 saving 是当咧记录，我感觉记录感觉有对吼，就是伫电脑内底，就是那个记伫电脑内底嘛，应该算是记录，我感觉有通。哦，对啊，想要听冠声好，你这听起来就较变态。你搁想一个，会使啦，要听我好会使啊，毋过。下骹迄个说明遐有迄个历届迄个连结，你会使伫遐等钱留话，讲想要听我好，安尼我就会使好互你听，好无？哎呀，游戏讲了对啊，就是故事内底若是有即种，大家历史，好啦，无要紧，
哦，咱继续算。阿嬷，我回来啊！哦，阿嬷甲你的相簿仔找回来啊！我的相簿啊，你摕回来，紧嘞紧嘞，摕过来互阿嬷看。这本相簿足久啊，想看卖啊咧，应该是老爷50岁时阵翕的。哎，阮老爷吼，就是这缘投啦，啊，唱起来吼，就是这好看。等下是毋是爱换阿伯开始哭？我伫遮等伤哦久啊，拢伫要背记的伊嘿，聊的款。天顶真好耍。后摆有机会当多算互大家谢你看。吼，哦，阮老爷吼熬读书，啊人阁好哦，。伊是讲读书。回国的时阵，阁捌做过船长呢。哎哟，庄仔头的人，拢足介意老爷。迄当阵啊吼，厝内足闹热的。保存记录，拢我感觉足侪嘛会通朋友来过家。嘿，保存记录嘛听有。对，我嘛感觉听起来意思就是老爷嘛共款是，原来遮尼戆啊对呢，哎哟去，做啥物调解委员，啊一去都无转来，好好一个人，都安尼无去啊！唉，我嘛是吼，无代无志读啥物册，读册读的都无去啊。嗯，我惊你转来找无我，哦所以我就伫遮等你。等甲死吼，嘛爱等你转来。但无你吼，我就毋走。阿嬷，我真是要哭出来啊！唉，一个庄仔头的老伙啊吼，拢咧等甲一个一个拢走啊。啊，既然吼，都等着一个转来啊，咱就来甲斗3工好无哈？老爷，林辉王啊，阿嬷甲你讲吼，王阿婆迄边捌行过，死真侪人哦。死遮济人哦！啊，我头拄仔拍的其实是受难者的意思哦。嘿啊，你若想要找恁老母的线索，就会经过迄条路。也毋过，即马袂得过，规家啊路拢是吼阴气相重。哈，规家啊路，电火条啊，厝尾顶拢是哦，遐是庄仔内上闹热的所在。闹热好，安尼是安怎？贵行军歌啦，啊，哪会安尼啦？贵惊军歌哦，我感觉因就是安尼走的，你用军歌甲因对付，有淡薄仔过分呢，有淡薄仔，莫啦，莫安尼啦。哈，我爱去唱军歌，你若唱爱滴哩，规庄仔头拢来听你唱歌。庄仔头有一个老英民，伊较早吼，拢会伫咧门骹口放军歌，搁会大声对咧唱。因兜一定有军歌的唱片，你去因兜找，才搁摕去船长因兜的电唱哪有人机，安尼啦大？声甲放出来。原来是安尼哦。你搁笑，你搁笑。老英民因兜甲船长因兜拢伫咧对面街啊，内面嘛有真侪恶鬼，该闪就爱闪，毋通学无两步七啊，都去食人乖仔花。游戏讲了对啊，就是敢会当讲是正讲，嘛无一定是安尼讲啦，就是好，我知影啦。就是对啊，点当敢毋知影要讲啥。
哈，敢会当卖找迄个去盘？敢一定爱找去盘？我真正无想要放军歌呢，连我家己都做无想要听呢。是安怎一定爱安尼？我开始无介意即个，我开始无介意即个 game 啊哦。哎，好啦。哈，有生你咧讲啥？梅仔粉敢有啥物问题？你即马是咧欺负我的好朋友游戏的意思？你也暗暗头拄敢有小借问？头拄讲迄个用面的刀嘛。到底是伫倒位？这个 game 哪会无迄个较好看迄个地图？现在无地图。哈，会遮惊孙哦！安尼有声你拢是安怎处理啊？因为这毋是我咧管的，这我真正哦，伊是为即个哦，这是红包哦，原来是即种的哦。啊，我无想到伫迄个 game 内底嘛做即种的出来呢，有成呢。安尼我敢会当家己拍？会使。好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好啦，安尼咱要是去找军歌，敢是遮？毋是。放军歌，这看起来有成啦。看到即个机仔就知影，应该是遮啦。这是，这敢会当拍？袂使，这拍袂过。头壳顶有迄个 logo 头呢，这应该就是甲我讲拍袂过的意思对吧？我先味一个，冷静一个。食一个香蕉，心情会较轻松。哦，有先较迄个。放迄个食物宗教剑嘛是会使，无咱来放看卖啊。我知即只爱闪着无？你无看着我啊？你无看着我啊？好来，紧找。哦，遮嘛有。对啊，当然无啊，即种代志，都毋是去怪罪迄个讲前辈较戆，当然毋是安尼讲啊。你放我的迄个宗教剑呢？无我即马放看嘛，看敢有路用。找看卖去盘伫倒位，应该是伫即间吼，感觉就是即间啊。哦，这有门，啊，毋过拍袂开，好。啊，单是咩啦？变过就有路呢。哦，好，原来伫遮哦。这嘛拍袂开呢。好，摕着手皮了，才去隔壁传导引导甲放送，安尼就会使啊。放送好了解。伊有咧迄个啦，有咧记录啊。
咱来看，迄啥？这啥？哦，你位倒位出来的？哦，这是枪哦。原来是枪。哦，你哪伫遮啦？哎呦，痛噶！听个，拍袂着，谁怎拍袂着？谁怎拍袂着？好，安尼有啊。看卖，船长拍袂开，哎，搁来找路啊！对，红包莫学白捡，无就甲我共款哦，互拍哦，互加，这啥？有一只细只伫后壁呢。啊，现在拍袂着。对啊，就是前辈都无做毋着啥物代志啊。唱一个歌，读一个册，人都无去啊，啥物意思？这敢莫拍？再回，要不再回。对，听讲今仔日龙坡嘛是咧算钱呢，毋知影伊看到迄个。敢无电？哎，安尼是要安怎呢？伊头拄迄个声，甲五星有够像诶，五星嘛会出即个声，五星嘛会出即个即个声，对无？五星你家己讲。反正先出来去，才着想惊倒转去，伤危险啊啦！边仔的窗仔门应该会当出去哦。哦，你真爱走窗仔门呢？这啥？哦，感觉袂歹。跳楼，这个囡仔哪会遮尔爱跳楼？敢袂着伤？哈，真是袂着伤，好哦。啊，毋过我要安怎出去？会使行。搁爱动头脑啊！搁爱动头脑啊！我平常时啊，敢动无够济。卡掉啊，对无？哦，无，遮无路啊，笑死，对无？遮无路，现在煞袂振动，安尼我出去搁入来，无倒，安尼我是要安怎杀？无咧动头脑的下定，安尼是毋是都无救啊？这看起来都无救啊呢？我会当饲这出去顶来，好，搁试一摆。这真是爱动头脑的。这应该是一定爱杀到遮啦，刷来，我都跳呢，伊无要互我，对啊，我都跳起哩。哦，这我真正较袂晓，啊是我甲无安尼就无路啊，搁来一摆。我叫是这一个小派，我无食物件，就是这是一个小拍就好诶 game。
煞毋知影，要叫我动头脑。是毋是佫行毋对啊？定来。好啦，影一个，影一个。小看卖哦，这敢会当杀？影一个。头前若是爱有路。呀。开伫即粒绝对是袂当为遮杀，因为安尼就会无法度甲杀出来啊，安尼遐就绝对无路啊，对无？所以爱杀应该是爱先杀即粒，好，刷来，刷来，我想办法去正手边遮嘛。好，做你去无用，嘛爱记得休困哦。好，无啊，安尼就无路啊，对无？安尼就佫无路啊。好，顶来。这袂当杀。好，明仔载会记得来看五星。五星应该是足期待看到大家哦。我无咧我无咧起毛卡油啦，无即个意思呢。啊，毋过五星可能有即个意思。我真是袂晓啊，漏开啊，漏开。我安尼佫敢做啥物文创代理人？即两个一定爱杀一个嘛，无我甲即粒杀到底，对，这应该爱杀到底。啊，毋过这就无位啊，所以头仔迄粒应该是无应该杀，对，有道理。好，所以咱即马知影即粒袂当杀过，啊，毋过。我若准我甲即粒，哪会遮困难？伊都无互我背。阿酸，你的作业，阿酸，你爱写作业，你会当补档啊？你会当补档啊？毋过补课较麻烦呢，我搁爱加甲你保庇一摆，你搁想一个。对嘛，即粒绝对袂当杀，因为即粒若杀，遐就无路。安尼我就是爱杀即粒。啊，毋过我若杀即粒，我就无法度入去食，我就无法度杀等下哦，这是字。安尼就无路啊，对无？安尼嘛是无路。对，这有困难呢。奇怪，哪会安尼？而且伊袂当用扭的，伊一定爱用杀的。无我看卖，我会当创啥？我真是袂当创啥，好，再来一摆。哇！还是我甲讲互破，直接甲讲互破。好，袂使。啊，算莫安尼啦。其实迄无到尾啊，都拢做歹讲的啊。无啦，其实我感觉学校的成绩
就是若准恁真正知影你，若准你真正知影你想要做啥，你有你其他的趣味，成绩无一定是上重要。若准你知影你需要用到的是，就是干若其中的几科，安尼就是你迄几科就会当较认真读，别科你要放弃嘛是会使。对啊，敢干若会当走，伊佫无互我出去。好啦，你去买碗粿啦，我会佫甲你加保庇，加甲你教好无？无啊，要甲你教，毋过你嘛是爱问啊。入门的第一个袂当杀到底，这袂当杀，因为这后壁有迄个迄个啥？大家有看到，就是迄个用铁机啊用的一个算是枪，迄杀袂过呢，伊无互我杀。你讲的头一个是这对无？入门的头一个。这袂当杀，这若到底，这杀一步就到底啊！你若是讲这我头拄仔有试过啊，是这到底刷来，这都会行袂过，因为这嘛干若一架迄个位尔，所以是无法度。对。拄仔比鬼佫较麻烦。奇怪，哪会安尼？对啊，即粒完全无法度听动啊！救命哦！好啦，真足伤。无，我若是甲这杀一步，我就会当甲这杀出来，刷来咧。嘿嘿，刷来嘛无啊，嘛袂当创啥。我就会当甲这杀到遮。无啦，是毋免互鬼杀死啦，毋过我真正行袂出去呢。拍鬼电脑较简单，拍鬼才是即个 game 内底上简单的部分，对无？是毋是我自一开始就无应该行即条路？敢是其实我会当直接行出去？若是安尼，我会淡薄仔生气呢，我会感觉互欺骗。好啦，搁试一摆啦，若阵搁无法度，就煞去啊！因为小等11点，搁有一项真重要的代志，毋知影大家敢还会记哩？请问大家11点在创啥？大家敢还会记哩啊？我是毋是根本就毋免爱呢？我一定爱行正嘛，无我完全无任何的，我完全无任何的方法会当出去对吧？对，应该袂安尼，安尼真正有淡薄仔伤超过安尼。这看起来，哈，当时有这，较早讲咧。无对，等下有迄个阴性空间，等下有五星的阴性空间，因为明仔载是五星的初，明仔载是五星的初海神，
所以咱小等大家爱，结果有时家己袂记一啦。好，无你莫开，哦，你有够好笑，我真正会互你笑死。真正无度啊，走无路啊，进无路，个体无步。退无步，退无步，啊，真是退无步。安尼是毋是会当放弃啊？哦，好啊，来蹦即个图啊，要蹦啊，要蹦啊，要蹦啊！无啥物效果，完全就是浪费一个炮啊尔，多谢你啊，多谢你的建议，吼，毋过，哇，啥物号做你已经倒好啊？你毋是要开隐形空间，你搁倒好啊？好啦，我应该是真正找无任何的方法会当，我看有啥物还未试过，应该拢试过安尼。安尼应该就是单纯我比别人较戆啦，哦，无要紧啦，就是即个袂使啊，我偷偷试过啊，就无啥物效果啊。好，你看用这嘛无效果呢，这应该是真实摕伊无法咯。啊，当时有即招，有即招哦，即招看起来真厉害呢。嘿，你讲嘛对，啊，阵真正会当用迄个用钻的，我嘛是会生气。应该是会当放弃啊。后摆才来挑战看觅。好啦，小等就是大家会使来去先去看电视啊。安尼你是毋是爱准备开你的隐形空间啊？你敢有迄个隐形空间的迄个网链啊？是毋是爱迄个开的时阵才有？若准是安尼，我著搁试看觅，等到迄个11点好无？啊，你才甲你的网链啊搭伫迄个开讲室，哦，安尼咱就会当连伊做伙过，看你感觉敢好。对啊，我感觉上尾应该是，等下我搁点来，我就感觉上尾应该是爱甲，就是即粒箱啊袂当塞，因为爱留伊后壁的即个空，后壁即个空是爱互对面迄个图啊过来的。哦，我感觉我应该是爱行到迄个角，啊，才会当。大家敢知影我咧讲啥？我著当做恁听有无？无啦。对啊，你是要安怎过啦？若准迄粒，对啊，安尼会无路呢。啊，敢真正是我比别人较戆。袂使，哪会安尼？空间差哦。好，我搁解说一摆，就是我感觉我是安怎无要塞即个图啊，是因为我感觉爱留，大家敢看有即个门骹口即个空。我感觉爱留即个空，因为即个空爱留吼，就是即个图啊后壁迄粒，我爱甲后壁迄粒塞到倒手边，安尼我是毋是就有一条路会当出去啊？我认为是安尼，啊毋过就是下骹的即几粒我无法度解决，我即摆要解袂出来，
嘿，我感觉是安尼。无啦，大课中心主管毋是我啦，是阮头家。阮头家才是文昌帝君，我是伊的代理人，我是伊的算是秘书安尼对。所以其实上顶悬负责的毋是我，嘿。啊，毋过我是管新增的是算我咧管啦，对。啊，毋过你若是讲迄个全国的。迄个大考中心，迄毋是，迄无算是我管的，嘿。安尼敢有了解啊，阿山？先杀看觅，头拄有杀过啊，都嘛是找无路啊。我嘛无法度两个做伙杀，啊，空间差哦，敢真是有啥物空间差？无呢？来一摆，好啦。台南文化馆敢有路用有啦，就是我会偷偷啊甲你保庇安尼，吼，也是你要问问题，会使问，啊，我会甲你教。安尼你着较会晓，你着会当。照你来讲，我是敢若管新增的学生，啊，毋过就是，哎呀，冠星嘛是为台南，就是细汉的时阵嘛是伫台南大汉啊，安尼就是有一个要安怎讲，迄个东乡啦，东乡。我真正煞去啊！今仔日个拍鬼就到遮，好无？好啦，今仔日拍鬼就到遮吼。啊，等下要来即个就是有声的阴性空间，好无？好，我有甲即个一大的迄个木帘啊吼，我有甲拼伫，就是伫即个开讲室，我念伊就要来去啊吼，大家做阵来。做阵来，好，这个到底敢有味道？吼，到底敢有虫啊？咱后摆算拍鬼的时阵，咱才来看卖，好无？后摆搁找一个时间来算拍鬼啦，时到咱才来看卖。好，即摆咱做伙来去阿星的，我嘛是阿星，做伙来去有声的。阴性空间，好，安尼大家今仔日就伫遮，毋是讲再会啦，就是，一个今仔日拍鬼就到遮，吼，来，再会啊，再会，等下伫迄个阴性空间，吼，再来听我甲有声开讲，好，拜拜，袂啦，袂辛苦啦。